谢谢了。央行总裁杨金龙一早赴立法院质询报告，就被大批媒体包围，因为传出美元狂升、台币贬值，央行要出手外汇管制。但不到一天，就立刻火速发声明澄清，也再三挂保证，任内绝对不会实施。在我任内哈，不会有。哎，对啊，你请坐，对吧？这个外汇管理就是说，第一个。我们要密切注意他进出的情况。第二个，我也密切注意啊。对，第二个，他必须要大额呢，我们要通报给我们。杨金龙强调，目前台湾的外汇存底还有5000多亿元，冲击还不大。但如果大额换汇，也会关切喝咖啡。不止台湾谨慎以对，全球都笼罩在货币贬值的危机当中。因为美元的升值速度惊人，截至9月29号已经达到17.7%，而贬值国家包含英镑贬值19.5%，日元也贬20.1%，韩元17.5%，欧元14.4%，台币13.2%。避免通膨货币下跌，各国都在出手干预，其中日本银行也进场阻挡日元下跌。因为目前的状况大概还是各国会有各自的这一些针对，不管是逐贬或是针对汇率进行干预动作，是各自为政。像中国，我还在考量我国内的经济状况的时候，它反而还在降准降息。那降准降息的时候，它就不太可能真的会大力去出手干预它的这一些那个人民币。那甚至包括日本也是，所以他们在干预上面也许可能就会比较，我会比较谨慎一点。那你可以看到在美元指数里面占最大宗的就是欧元，那欧元加上今年欧洲的经济状况非常的糟啊，乌俄战争再加上这个可能是这个能源战哦，让整个欧洲其实陷入一个停滞性通膨。那这样的情况之下呢，欧元会持续的走弱。那另外一个就是英镑，这些力量呢，它其实会推升美元持续的不断的走强。那这个就是会回到1997年、1998年亚洲金融风暴那时候的状况，就全世界的方顶就开始回到美国去哦。欧洲至少8家央行祭出升息步伐，瑞士升3码，英国、挪威也升2码，来避免货币持续走贬。还有举债金额庞大的新兴国家难以面对美元狂升的困境，除了对股市造成极大压力之外，尤其仰赖进口的国家脆弱程度恐怕越攀越高。美元升值的过程中，为什么刚刚讲新兴国家？是因为他们举借了非常多的，过去大概就是因为我要建设，我要发展，我要做一些经济成长的动作，我举借了非常多的一些美元，都通过美元这些融资去进行融资的行为。那当你美元升值的过程中，它其实美元的借贷的成本会大幅的升高，那它代表它要还的其实就会越来越高嘛。很多国家其实为了因应这样的一个趋势，所以本身它也要做升息的动作。美元升值力道强劲，台币贬势呢是越来越明显。以去年底的汇价27.69来算的话，不到9个月时间呢，已经贬了4元。如果现在同样以10万块去兑换美元的话，不到9个月时间呢，就已经流失掉了14000元。尽管台币贬值幅度相较日韩来的缓和，但进口价格高涨可能会导致通膨恶化加重。专家分析，趋缓的时间点还得看美国升息强度何时能停止。联准会他什么时候要从升息3码转成升息2码？那只要联准会的态度呢有稍微表现出说比较松动的话，我觉得这个市场就不会那么恐慌啊，对于美元的这个需求也不会那么的强。我觉得呢，美元这里呢比较有可能呢，在这个有出现转折点，是应该是今年年底。因应就是现在通膨的因素那美国方面呢确实看起来是要用硬着陆的方式。那以目前现况来说的话，短期呢是有机会可能挑战32块。不过在挑战之后呢，可能会有一个回档的幅度。回档之后呢，在这个搭配到美国这个股市的表现，可能在第一季部分落底完成之后，可能价格部分就会开始有一个回档。疫情后不仅对抗通膨压力，各国也得拟出对策来防止国内货币贬值所带来的经济冲击。 TVB 的新闻，林亚南、刘维君台北采访报道。的影响，台湾的内需消费市场是受到严重的打击，很多的街边店呢都撑不住了。像在东区这边呢，有很多像这样子的黄金店面呢都正在招租。我们现在正面临的是后疫情时代，该如何保住我们的经济成长？
过去消费力名列前茅的东区商圈，如今也成了疫情下受害者，一条街就有三间以上店面出租。疫后通膨压力只升不降，商家苦，老百姓口袋也快见底。台湾2021年 GDP 达到6.57%，在出口畅旺、高速成长后，现在出口面临销库存挑战，开始趋缓。所以台湾现在碰到很大的问题，就是我们的进出口其实掉得很厉害。七月是负的，那八月以为是负的，结果是正二，但是九月看起来本来应该旺季开始，现在看起来状况不好，所以可能经济成长率会下修。随着疫情消退，国际需求慢慢减低，从第二季开始出口就已经出现重整，制造业、资讯业正在消耗疫情间重复下单产能，又有俄乌战争、通膨升息以及锻炼塞港又趋缓等等的外部因素，外界预估将导致经济成长率慢慢下修。以元大宝华预测2022年经济成长率为3.4%，第三四季成长率分别为4.15%以及2.73%，2023年经济成长率则为3.08%。目前主计处估3.76%，中央银行估3.51%。好，十月中上旬，如果真的可以把3+4变成0+7，疫情如果真的放掉的话，那么可能消费成长会增加一些。我们在下半年在内需方面，包括消费、投资还有政府的一些公共支出，那似乎是现在看起来就是可以形成一个拉抬成长的一个力道。那将来比较不确定的因素也有可能就是譬如说像股市的震荡，股市震荡对于民间消费，那我们根据过去的经验呢，其实是会有一些影响。那基本上我认为说在这个内循引擎的拉抬，那今年呢宝山是绝对没有问题啦。而不止在台湾，全球也正进入长新冠的修复期。美国联准会连续三次大幅升息，利率升到2008年金融危机以来的高水准。经济学家预估美国恐怕也难逃经济衰退危机。联准会其实有一点态度，就是说现在看起来整个通膨率非常 sticky 非常黏着，是很上去很容易上去，不容易下来。那恐怕联准会必须要下重手，不惜以经济衰退来换取通膨的下滑。那事实上，现在其实全世界你看除了美国以外，其实很多地方都已经经济衰退了，包括这个欧洲，包括中国，甚至现在台湾了。景气对策讯号呢，其实也进到这个黄蓝灯，也要快要接近所谓的衰退蓝灯了。那所以其实全世界的经济呢，其实都在快速的下滑当中，那除了美国以外。专家分析，美国凭着强劲消费力道以及失业率下降等等助力，让经济衰退幅度相比欧洲其他国家来得和缓。但到年底，各国都将进入经济成长停滞期，至少得等到明年开春后，甚至第二季才有机会回到正常水准。那可能要一直到明年2Q美国可能这个升息的步伐才有可能暂停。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整个景气就是要落底的话，那可能就是要到明年上半年，尤其是上半年接近年中的季，只要美国没有出现系统性的信用风险的话，它可能会很像那种2015-16年那一次的台湾的经济衰退。被新冠病毒搅局2年半，全球力拼经济复苏，如何稳住经济成长局面，将是后疫情时代最大考验。TVB 新闻陈若涵、刘君台北采访报道。那么，要请教教授，就是在这个货币市场的全球挑战。强势的美元，那么现在呢，导致了英镑对美元贬到了历史的新低点，几乎是半个世纪以来的新低点哦。所以就有经济学者质疑了，英国政府实施大规模的减税计划，很可能会伤害英国的财政。那么英国首相特拉斯上任之后，显然没有蜜月期。要请教教授，您如何看待特拉斯目前的困境？是英国新首相特拉斯上任，看起来真的没有蜜月期，因为英镑的快速的贬值超乎了大家的想象。英镑贬值让大家联想到的是，当1980年代雷根总统呢，在他上任之后所谈的所谓的大减税的政策看起来特拉斯确实他也是保守派阵营。看起来他认为用减税的方式有办法来让英国的经济得到一些缓解，得到一些复苏。看到除了减税之外，接下来可能会出现的是大规模的政府的采购、政府的消费透过这种方式，非常传统的保守派的
财政的这个策略的操作，可能赫拉斯思考的是像80年代雷根时期所遇到的这个经济困境，雷根时期所用的这些财政的政策，用大减税政府，提高政府消费来拯救经济。但是特拉斯会遇到的一个很大的挑战是，如果大家记得80年代的时候雷根所用的这个策略，他接下来遇到的是整个冷战时期，后来因为因应冷战，所以在军备上面有扩张，所以在 战场上面有一些这个有 战争的军事的准备上面有扩张，然后刚好雷根又遇到了冷战的结束，冷战结束之后全球的经贸是快速蓬勃的发展，全球是非常乐观的。但是现在的特拉斯如果采取同样的策略，问题可能摆在眼前的是，全球好像没有出现这种极为乐观的气氛。当然特拉斯可能押宝的部分呢，是在接下来乌俄战争如果出现和平的曙光，或许也会出现像80年代雷根所遇到的，在这个全球冷战结束，世界开始重新经济复苏，重新经贸的交流更加的蓬勃。可问题是，目前为止的特拉斯现在要面对的是乌俄战争还没结束，整个通货膨胀仍然持续的高涨不断，目前英镑的这个重贬呢，让英国民众目前在生活上面已经遇到了蛮大的这个冲击，薪水没涨，但是物价不断的高涨。英国民众愿意支持这样的政策，愿意陪特拉斯这个等待这样的和平曙光，愿意等多久？这会是特拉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我们知道经济生活会直接影响到人民对于政府的期待，人民对于政府的评价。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说英镑的重贬，如果短期之内没有办法出现一些反转，没有办法出现一些新的政策，至少让英国民众看到经济有好转，货币有这个重新升值的曙光，特拉斯的任期恐怕我们必须要重新思考。虽然他是新上任，可是他能做多久，恐怕跟他在经济上面的表现，能够让英国这个是不是能够赶快的让英国经济上面得到反转，会有很直接的关系。我们当然希望世界可以稳定，也希望英国的新首相能够赶快的掌握好现在的局势。不过以目前的状况看起来，可能英国首相的挑战非常的大。那他的任期当然也随着他这个挑战，能不能安全的这个处理这个挑战呢，会有非常直接的关系，这值得我们后续继续观察。从英国的政经局势一直到全球，包括像是亚洲国家的政经局势，非常谢谢翁教授今天的精辟解析，谢谢教授。感谢。他的期程大概，他有预计想要什么时候上？他们应该是十月会完成。与老板讨论下一季的营运目标提案，在数位转型顾问公司的洪正是一名高雄北漂的上班族。对，这个是官网，是我们这边执行的。打开两厅院网站，公司为两厅院设计的网页获得德国 IF 奖项。在一间出色的公司上班，洪正也很认真打拼，但他也认知到不可能只靠上班一个收入就做足理财规划。然后期货股票，但现在比较像是就定期定额的 ETF。想要这种退休生活，我觉得是身体堪用，然后可以去看看这个世界。现在谈退休生活对他来说还太远，而最近炒得沸沸扬扬的劳保破产，对30出头岁的族群而言也偏无感。如果大家的劳保年金都破产，然后也没有其他投资的话，就说哦，我现在是过很惨，但我身边的人也跟我差不多惨，那感觉其实心情就不会太差。其实他们只要增加1%就可以去抵掉所有现在劳保可能会遇到的问题等等，但是因为在政治上面可能大家不愿意去放这个风险。工作停止，收入就会停止，那么退休后的生活会有保障吗？劳保基金潜藏破产危机，破产年限从2026年延后到2028年。8月底，行政院公布112年政府总预算，宣布明年将加码拨补450亿的劳保基金，能够抢救即将破产的劳保基金吗？引发关注。为了不让劳保亏损缺口扩大，政府2020年开始拨补劳保基金，当年金额200亿元，2021年拨补220亿元，2022年加码到300亿元，总计720亿元，明年扩大到450亿，四年下来政府拨补1170亿，这到底是福音还是警讯？450亿够不够，这恐怕是另外一件事情，因为我们面临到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就是我们的少子化跟老年化这几年当中呢，碰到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状况。我更担心的是，万一股市继续这样暴跌下去，然后我们被迫要开始清偿这些资金的时候，可能我们的破产时间会比我们预期来得早。
前两年全球股市处于多头，基金投资报酬率参数从前一次精算的 3.5% 提高到 4%， 目前投报率是-5.75%。 郝崇仁认为，如果明年再亏1500亿，破产时间有可能会回到2025年，那个缺口可能就要由政府来拨补。可是问题是，我们现在中央政府总预算一年大概2兆多，那如果劳保年金这里要拨补2000多亿，就是1/10，那势必会挤压其他的财政支出。这个洞有多大？劳保局以去年底为基准，精算未来50年应计给付现值应为11.67兆元，若扣除已提存责任准备8506亿，潜藏负债高达10.82兆元。加上疫情期间还有不少企业和劳工缴不出劳保或劳退，劳保局不得不祭出缓缴措施。5月份到10月份这6个月的保费和退休金是可以缓缴半年的。根据台湾人寿与政大商学院发布的调查结果，退休后的20多年需要288万元医疗费用，国人平均7.3年长照时间来算，还需要252万元的照护费用，至少需存足1000万老本才得以支应。民众若没提前做准备，恐怕坐吃山空。个人自愿提缴退休金哦，可以让他专户里的这个退休金的本金可以累积的更多，在收益的分配的部分也会增加的更多。那所以我们很鼓励劳工朋友可以参加自提。明年劳保费率调升0.5个百分点，可谓劳保益助200多亿，但因少子化及老年化，给付出去的老年年金预料会收支失控，政府拨补能让劳保续命多久是未知数。但民众若把退休生活全寄托在劳保上，也等于把所有鸡蛋都放在同个篮子里。 TVBS 新闻陈友祥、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要喝粗一点还是细一点呢？58岁的李明慧刚进这间生机食品门市工作，这是他2度就业。重回职场固然开心，生活更充实，但长期物价上涨侵蚀他原本的退休准备金。尽管到了退休年纪，还是愿意继续工作。没有存够钱的话，你就没有办法过你想要的生活啊！现在的物价是超吓人的，万每一个商品都是在涨的，就是在吃的方面，或者在用的方面，其实它是飙升的还蛮，我们一般的工薪人是跟不上的。不敢轻忽通膨的威力，越来越多的高龄长者和林明慧一样，担心钱的价值会因物价上涨而缩水。因为你现在的支出还有你的收入是不成正比的，像我们的生活的固定支出大概基本3万块是跑不掉的。看看主计总处最新统计，去年退休人数是2016年以来首次低于10万人，年减4.7%。随着法定退休年龄提高，以及怕储蓄不够又回到劳动市场的人不在少数，但退休金的准备也充满变数。有一名网友呢在 PTT 上发文表示，现在存钱呢是相当的困难，更何况是存到一笔足够的退休金。假设呢你每个月月存1万元，一年下来也才存下12万元，加上奖金顶多20万元的退休金，但从25岁工作到65岁，40年下来可以存到800万元。但如果呢你还要买房还有结婚的打算的话，这800万元根本不够用。不仅如此，也忧心通膨吃掉老本。若以每人每月平均花费22K 来试算，30年后若物价年增率涨3%，每月花费变成5万元左右，退休余命20年等于要准备1000万以上。不过如果消费者物价指数只涨2%，退休金则需要准备960万元，涨1%则至少要有720万才能维持基本生活。万一未来真的维持像今年一样的状况，一直高通膨的话，当然我觉得这个状况发生几率不是那么大，但是万一发生的话，我们用3%的通膨来算的话，30年后，比如说一个35岁的人到65岁的时候，他现在一个月生活开销是22K 或23K 的话，那30年后要维持一样的生活水准的话，大概要到每个月要到53000块左右。那变成是说，如果我们要储蓄的话，如果是1%的话，是每个月要存10000块。可是说，如果是到3%的状况的话，大概每个月要存到18000元，大概我们就会累积到1200多万的一个
退休金的准备。根据调查，上班族认为在退休之后每个月的收入至少要有42634元才够退休生活所需，以整体的储蓄金额来看，户头里至少要有1060万元才能够安心的享受退休生活。想要退休生活无虞，有专家也建议每年从退休金中提领的生活费不超过4%，以及投资稳健型基金来对抗通膨。所谓4%的法则，就是说我们如果准备一笔退休金的话，那我们在每一年使用上呢，最好不要超过4%。那举例来说，如果每个月我有希望未来能够生活3万块的话呢，那一年就是36万，所以我可能需要准备的这个退休金就是900万。好，那另外就是这个4%，那剩余的钱呢，应该还是要持续去做一些定期定额的一个投资，那长期上面呢，才可以击败这个通膨，那让我们这个不管是退休准备或未来的生活可以更有保障。过去20年，台湾的通膨平均每年的话，其实大概只有1%。这个东西其实大家平常可能比较没有注意到，其实台湾的通膨远比欧美国家跟其他邻近国家其实都来得低啊。当然这跟我们的整个大环境还有政府的一些政策当然有一些相关性，只是说我们的物价其实我觉得大家中长期来看的话，我觉得大家不必太过恐慌。想享受安心的晚年生活，未退族一定要提前做好理财规划，及早补足退休财务缺口。 TVBS 新闻陈建明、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上午11点一到，厨房师傅开始备料，要煮汤，要洗菜，动作超熟练。尽管内场只有一个员工也不是问题，外场员工还没到班前，老板波哥把户外区的桌椅看板都塞好，再把客席区椅子从桌上搬下来就定位。这时早班员工也加入开店准备行列。手上至少握有5间餐饮品牌的波哥，在疫情的兵荒马乱中存活下来。餐厅位置都在台北市一级战区，每个月房租加一加接近100万。现在台湾已经与病毒共存，用餐人流归队，但餐厅员工却不如过去好找。餐饮业上如果要补足人手，哦，以前可能1-2个礼拜，现在有可能要到1-2个月，所以在衔接上就会常常会有一些空窗的危机。波哥如何因应人手不足问题？他说他把餐厅都集中开在同个区域，如此一来每间店的员工就能弹性调度。店跟店的距离，同仁走路呢，如果能够互相调动资源跟紧急状况排除，都是在10分钟内。找不到员工，疫情是原因之一，但背后还存在其他社会结构因素。除了餐饮业面临缺工，其实各行各业都遇到人力不足问题。从台湾劳动力人口占比来看，企业并不是找不到人才，而是年轻人真的变少了。随着少子化影响，44岁以下的人口正在逐年递减，45岁到64岁以上的劳动力人口占比增加到了37.91%，显示台湾整体核心劳动力正在逐年老化。以今年来看，最缺工的产业大概还是科技资讯业，然后还有就是营建不动产以及民生服务。那科技资讯业缺工，主要是因为这几年科技业是台湾的护国神山链，所以其基本上呢，这个业绩好就会带动征才的力道。那营建不动产也是同样的状况。那民生服务业则是因为在疫情之后哦，过去可能会有一些减班啊、裁员的现象。那现在因为在疫情之后呢，这个民众已经开始习惯跟病毒共存了，所以现在民生服务业也陆陆续续的开始招募，好开始大举征才。国发会推估，2010年劳动力年龄集中在25到34岁，2020年提升到35到44岁，未来核心劳动力年龄会持续往后递延，一旦到退休年纪，劳动力将出现庞大缺口，未来不仅缺工，更缺乏年轻人口投入。工作年龄人口根据我们的统计，已经在民国105年已经开始减少，那年最高峰是1737万，然后之后陆续在减少。我们的劳动力还是会受到我们的一个劳动参与率，还有民众的一个就业意愿的影响。今年2月所做的全国各个行业的一个空缺的状况，当时全国是有25.8万个职缺，有些行业是比较不受求职者青睐的，比如说像营造业、照顾服务业啊，或者某些特比较辛苦的制造业。那这个部分我会搭配跟这些行业的就业奖励措施，某些求职民众比较少为雇主所青睐。比如说像中高龄、二度就业妇女等等，所以我们会来提供雇用奖助，
来鼓励雇主来雇用。劳动部祭出诱因，但工作人口下降还是无法因应解封后的动能。据估算，2030年我国需要额外增加400,000外籍劳动力，才能维持国家经济发展。台湾产业对海外人才需求提高，现在港澳人才也成为企业延揽的重要目标。港澳人才有一个特点是，第一个是文化跟我们比较接近，第二就是语言的优势，再加上说香港这几年因为政治的局势动荡，很多人都拼命的想要外移，台湾就成为他们一个安身立命很不错的选择。人才的推力及拉力不断角力，疫情前赴海外工作人数约70,000，疫情后数据降到50,000，年轻人占了10,000，但解封后这个数字可能将弹升，如何留才，政府很快就要接招。目前我们的一个很大的策略就是扩大及吸引我们侨外生来台念书，念完书之后，我们再透过各种强化的一个作为，让他们愿意留在台湾工作。少子化现象不可逆，人力荒一时半刻无法止渴，需要长期配套才能解套。TVB 新闻陈晓文后与台北采访报道。小提琴、钢琴二重奏，国际级演奏家联袂演出，但这里不是国家音乐厅，而是预售屋暗场，把音乐会舞台搬来这里，让民众一边赏屋一边陶冶身心灵。有邀请国际级的新锐音乐家在现场的接待中心做演奏，不止透过表演吸引消费者，各种促销方案纷纷回笼，要刺激买气。赏屋的部分有做抽奖，那是抽家电以及还有一些百货公司的礼券。假日的部分，我们还有现场有胖卡，让客户可以吃到各地的在地美食。近期房市买气降温，甚至还有其他业者推出买房送车、购物金抽奖、低首付、将购物门槛压低到10,000元等方案，强力吸客。不动产业者希望借由国定假日或多天连假强力推案，把握更多的赏屋民众，因此有所谓的928档期。由于传统淡季农历七月的赏屋民众较少，建商在928教师节陆续推出销售建案。928档期也被视为年度房产销售重点时机的风向球，将从第四季一路到隔年农历年前左右。我们今天打屋就有送那个酒精喷瓶。928档期建商推出新案，有买房需求的民众也趁这时候多看几间。最近从国外回来，然后家人希望我可以在台北这边置产。业者推出的促销活动让人心动，但专家特别提醒，升息循环下，消费者得评估利率与自身还款能力再进场。若手头有多余的闲钱，也建议提前还一些本金，减轻每月还款压力。低首付这样的一个降低购物门槛，基本上是一种所谓的先甘后苦的一个销售模式。目前央行持续升息的情况之下，更是要把两年后、三年后交屋之后，这个房贷利率的一个水位抓清楚。被视为下半年房市风向球的928档期，今年标出超过8000亿大量，年增率达41.2%。8000亿可以说是史上最高。疫情其实在今年的上半年，本来就是有一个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有延后推案的关系。有一些案子其实原本是预计上半年推出，因为疫情导致下半年才推出。那跟原本就预计下半年的建案就同步推出，所以就导致这个爆量。看似热闹滚滚，但今年928档期却百年一遇及各大利空于一身，包括疫情、打炒房、升息、选举、经济衰退、两岸情势以及规模6以上地震。延性买盘预估选后才会明朗。年底全国选举的关系，所以各个县市首长一定对于打房或者是居住正义这个话题，他一定会被聚焦。所以其实有一些业者或者建商也会多少有一些收敛，大家就默默的低调的顺顺的销售房子就好。在利空的一个因素还是压制整体的一个市场，那最主要是目前在货币政策还是持续的趋向于紧缩，那再加上打炒房的一个政策目前也还没有松绑的一个态势，加上国内外的一个经济成长率是不断的一个出现下修的格局，
也再加上整个金融市场的一个震荡，以及两岸关系比较趋于紧张，这个地缘政治的一个因素的变化。刘佩珍指出，八月国内主要不动产中介业者交易量相较七月呈现下滑局面，月增率介于-10%到0.1%区间，八月不动产交易量年增率全数陷入负数态势，年减率介于4.1%到34%，表现疲软。目前来看的话，应该这个价格都还是相对处在一个高档，那民众在购物的这个心态上面相对比较保守，所以我认为说整体的成绩可能不会像预期的那么样的来得好。下半年房市不乐观，热闹有余，惊喜不足。由于原物料大涨50%，预估到明年上半房价都很难下跌。TVB 新闻叶俊宏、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平均一天都有上到12个小时。一个人兼好几份工，才能在寸土寸金的大台北地区生存。张小姐从毕业以来，一直就是兼差族，至少有2份工作在身，最高纪录曾经兼过4份差，工时长达18小时，拼出月薪8万多的薪水，用劳力时间换取金钱，也存到人生第一桶金。接最多的时候就是白天正职工作，下班了之后到，一般诊所去打工，然后早上凌晨会去宅配的公司上班，对，然后假日还会到餐厅去当服务生。张小姐为了增加收入，日夜工作，前几年还有打算买房，甚至存到了头期款，但房价越来越高，通膨影响，钱也越来越薄，现在婚后真的不敢想买房，就怕后续的房贷压力压得喘不过气来。接那么多工作也是想，曾经有想过要买房子，对，因为现在房价真的太贵了，对，然后以一般上班族的收入是不太可能买的，尤其疫情之后越涨越凶，真的看得很吓人。房价高涨，买不起房，新穷族增多。主计总处2021年平均每户可支配所得，近10年各县市的所得与房价涨幅差距大增。20县市当中，南投县2021年可以支配的所得为83.6万元，只比2012年小增0.5%，但10年来购物总价却从505.8万元飙升到837.9万元，涨幅达到65.7%，所得涨幅跟房价涨幅相差65.2个百分点，差距位居全台之冠。房价最贵的台北市，所得房价落差反而少，近10年来两者的涨幅只相差3.8%，是全台差距最小的县市。而这些蛋白县市呢，在产业结构上面仍然是以这个基层劳务导向的比重还是相对大一些的，比方说像是观光业、农林渔牧业，又或者一些基层服务业，而这些产业呢，它的薪资成长幅度相对有限。摊开细微数据观察，所得涨幅跟房价涨幅落差比较大的前五名，依序排名是南投县、嘉义县、宜兰县、澎湖县，还有彰化县。专家分析，这些县市清一色为蛋白县市，原因在于都会区人口饱和，房价较高，民众选择前往交通路程1小时的县市，改以通勤来取代，连带让这些县市房价上涨。都会区啊，因为它的发展已经饱和，所以呢，这个居住需求就外溢到了这一些所谓的蛋白县市，也就带动了当地这些蛋白县市的房价进一步拉开了所谓蛋白县市它的房价涨幅与薪资涨幅之间的差距。之所以双北地区所得涨幅跟房价涨幅不大，主要在于都会区的薪水条件比蛋白区好，近年来民众转往基隆、桃园置产，反而让双北差距看起来不明显。受到南科园区影响，台南、高雄房价逐渐提升，未来若没有办法提升薪水或者兼差赚钱，一般上班族想买房压力会越来越高。从过去 的统计数字来看的话，青年就业 的不利的环境在于说，事实上他们可能在工作经验上或者其他的部分可能没有办法跟这个目前的就业市场来做衔接，所以这几年我们温和的提高了我们最低工资，我们希望说政府能够在整体的这样的一个薪资政策上面有更有魄力的做法。薪穷增加，房价上扬，差距幅度越来越大，老百姓只能任劳任怨，兼差工作拼薪水，劳碌命人生恐怕还得继续下去。 TVB 新闻徐国恩、蓝玉明台北采访报道。谢谢墙面啊，
然后我们把这个浴缸拿掉。Wayne 和老婆 Selina 两年前在南港买了预售屋，即将在年底交屋，但随着央行升息，对贷款缴息的夫妻俩来说面临荷包失血阵痛期。我们自己两年前买了一个预售屋嘛，那时候利率大概是 1.3 多，那其实我们现在申请贷款的时候，其实在稍早的时候是地板价已经是 1.685 了，那现在要申请半码大概会来到 1.8 甚至 1.8 多，那其实如果以贷款2000万来讲，一个月的负担就多了4000多块，对啊，其实蛮可怕的。升息循环下，贷的越多，升息越有感，也让越来越多青壮年世代因为房贷负担加剧，不敢买房。大家会觉得，每年可能会多一笔，对，一个月的薪水，甚至更多。那只是就像我讲，如果你有刚需，你可能还是有这个买房的需求嘛，那就是你要在看房的时候，甚至在买房议价的时候，可能要再更杀得更狠一点，对，你才可以压低你的这个买房的金额。对小家庭来说，是真的会多一笔就是负担的感觉，蛮大的负担。央行这次升半码，首购族房贷利率地板价从目前的1.685%提高到1.81%。以1000万的房贷试算，不论是采20年或是30年还款，每年都将多支付超过7000元的利息。不过今年以来，央行共升息2码0.5%，房贷利率创2016年以来新高。央行利率连三升，累计今年已经升息了2码，对千万房贷族来说，每个月要多缴2000多块，一年累计下来，相当于可以买一只 iPhone 14的新手机。面对生生不息的利率走势，专家点出房价最快在第四季出现松动迹象。根据房仲的调查，受央行连续性升息影响，有近40%的人会降低购物预算，16%的民众则会暂缓购物。廉政中心最新的资料也指出，30到40岁的族群，今年第一季购物总价相较10年前多出386到416万元，房贷年限也增加5年左右。国人平均房贷期数超过24年，通膨吃掉薪水涨幅，30年房贷成主流。过去的房价实在涨幅有点大，所以购物人为了降低每个月的还款负担，其实慢慢的30年起的一个房贷已经成为一个市场上的一些主流，那有些人甚至还会搭配一个可能3年起的这种宽限期，那降低大概前面的一些还款的一些负担等等，所以其实现在最常见的跟最常使用的大概就是一个30年起的一个房贷。对于低总价首购的，对于他们在成本增加这个部分会觉得特别的一些明显。年轻的时候规划在30岁之前，现在27了，可能再往后延一点，大概40、50。对，然后后面如果要升息的话，有些需要贷款的购物可能就会再考虑一下。如果像我，就是我就真的需要，所以我就是真的就算升息我还是要买啊，因为要不然我以后更买不起啊。对于我们这种小资族来讲，当然负担就比较重。有房仲业者就表示，央行升息脚步将持续到第四季，甚至是明年。那应对升息又有什么方法？专家指出，预算较紧的购物族可以向银行申请拉长还款期数，以时间换取资金空间。其实可以去跟银行再做进一步的协商，也就是说呢，你可以考虑第一个方式哦，就是拉长你的缴款年期哦。如果以现在的一个升息的状况来说，其实如果在你每个月缴款金额不变的情况之下，等于是哦，你可能需要多缴个1.6年了。那当然你可以去跟银行协商说，是不是拉长多个5年哦？但前提都是哦，在这个整个年期是30年以内的话呢，你都还有一个弹性的空间。买房让人有一个归属感，却让不少人赔上数10年人生。倘若不买房，虽然躲过升息，但也沦为无壳蜗牛。高房价、高通膨，让这世代的年轻人陷入有没有房、背不背债的残酷选择题。TVBS 新闻严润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停好机车，准备上班。社会新鲜人 Steven 是土生土长的新竹人，拥有国外研究所学历，回新竹找工作起薪动辄45000以上，对于一般应届毕业生而言算是不错的待遇。然而谈起新竹的高房价、高物价，仍然让他颇为惊讶。小时候家人买房子就没有像现在这么贵，现在可能会是当时的
两三倍甚至更高，店面也是都有成本嘛，所以吃的东西如果是一样的品项，可能会贵到一两成左右。确实，存钱的话是有难度又更提高了。放眼新竹市区，摩天大楼不停的盖，美轮美奂的新建案，堆砌出前景看好的城市形象。主要就是新竹科学园区高新产业发达，产生人口磁吸效应，也直接拉抬房价。全台今年上半年预售屋涨幅最大的县市就是新竹县的新埔镇，平均单价已经从21.4万元涨价到31.3万元，半年内就飙涨了46%。而竹北的豪宅预售价更是已经飙到每平65.9万元，因此就有人戏称新竹俨然成为第二个天龙国。新竹高薪族群也很多，根据主计总处最新调查，2021年全台每户可支配所得中位数破百万的有五个县市，其中台北市、新竹市、新竹县位居前三名。而新竹县的薪资平均数135万元，中位数104.5万元，差距高达30.5万元，也是全台平均数与中位数差距最大的县市。前两天遇到一个客户，他跟我做一个分析了，他说他自己本身是学商科的，但是呢，不晓得是不是自己经济学没学好。他说通货膨胀跟通货紧缩会不会同时出现？他说他到一趟那个好事多，他发现什么都涨，他觉得通货膨胀是对的，但回到家看一看自己的股票，看一看自己的基金，奇怪，他觉得应该是通货紧缩。所以我觉得一个市场上总是有一个不同的面向。那以新竹来说，我觉得以新竹人的消费能力，哦，以现在的房价或是以现在的物价，新竹人的负债比，哦，也没有像其他县市，哦，在购物负担上这么高。以刚性需求来说了，哈，我想，不管是在购物或者在投资上，哦，我觉得新竹的市场还是一片看好这样子。而主计总处的家庭收支调查，新竹县在去年首度超越台北市。一个家庭平均一年消费支出高达107万元，成为全台生活最贵的城市。这对于不少老新竹人而言，简直不可思议。好可怕，三级跳哎！听说高铁那边一坪要，限三哦，一坪要到80几万了。我想说，天哪，那年轻人谁买得起呀？可以吃的不能吃，都每一样都涨到不行了，很离谱啊，超离谱的。原本没有那么高的价位，现在。这贵到真的不行，科学园区吧，大家都有钱。其实新竹一直都很贵，跟台北差不多。但新竹却也同样面临缺工缺人的困境，不少业者就透过提高薪资来找人。根据小鸡上工最新调查显示，薪资高于基本时薪168元的职缺数量最多的地区，分别是新竹市的64.9%、新竹县的64.6%，以及台北市的61.1%。高于明年基本时薪176元，则是新竹县的38%最多。那推测主要的原因跟新竹科学园区有关，也就是这些所谓的科技新贵，他们可能为了就近工作而选择居住在此。那另外还有就是行政区域内的一个大专院校数量少，导致学生打工族群相对比较稀缺，让这些雇主愿意用提高薪资的方式来吸引这些打工族。快速发展的新竹创造全新常态，然而伴随而来的剧烈阵痛也要交由时间慢慢冲淡。 TVBS 新闻刘立成、顾尚君新竹报道。这里是我在新北市永和区的小套房，小小套房四坪大空间，这是北漂青年詹婷晴承租的永和租屋处，旁边有茶几跟沙发，也是房东付的家具，还有我自己带来的一个书柜。麻雀虽小，五脏俱全，但北市高租金让这位异乡人感到压力沉重。便当的一个只有10左右，就可能小时候觉得便当应该就是70几就有了，然后现在就是常常都一个就破百，连买个便当也得控制在100块内。在台北生活，食衣住行样样贵，日常开销已经够拮据了。因此，当詹婷琪看到政府推出扩大租金补贴时，原本以为可以减轻负担，但实际上的情况却是，他那时候是跟我直接讲说，如果要申请租屋补贴的话，就至少房租金要涨5000以上。我就想说，如果涨5000，那我去申请租屋补贴都还没那么多，那我这样不是反而赔了吗？所以当然就打消我这个念头。
政府的美意看得到吃不到。詹廷琦月租金8500块，一旦成功申请，就可以获得补助4000元左右，将近房租的一半，受惠很大。其实将近5000块，就等于你一个月又可以多存下这笔钱嘛。那其实一年下来，其实也是大概多了6万的一个存款，所以真的是有影响蛮大的。要怎么让房东这一块可以更提升意愿，愿意让房客去申请租屋补贴？我觉得政府还有很多的沟通。这次租金补贴政策不止户数增加，补贴金额再加码，资格也放宽，适用的对象包括20到35岁单身青年、弱势族群、新婚家庭及育有未成年子女的家庭，史无前例的从宽认定，不限合法住宅、顶加、隔间套房、未保存登记建物承租户也都可以申请。政府释出大力多，但多数租屋族仍担心被恶房东秋后算账。政府大撒币推出300亿元的扩大租金补贴政策，原定2个月目标50万户，但截至8月底呢，去申请的户数只有27.8万户，因此决定再延长2个月。不少租族表示不敢去申请租金补贴，因为就怕房东涨租，甚至是租约到期不续约。他会不会赶我们走？我只要涨房租，那都是未知数。所以我们也是害怕申请租补之后，会不会我明年就没有地方住？我要重新再找房子。也是会怕激怒他。说出多数人的无奈，被迫搬迁可能成为申请补贴后的必然选项，因为房东有被追税的疑虑，要缴的税金会大幅增加。尽管内政部修法鼓励房东成为公益出租人，租金补贴不得作为综合所得税、地价税及房屋税的课税依据，还享有税负优惠，但带来的隐忧是，其实很多人都在讨论说，这个可能是一个选举的现象跟选举的考量。那房东也会精打细算说，到了2024总统选完的时候，那个300亿租补50万户，会不会还有那样的规模？会不会倒退到12万户呢？减少了那38万户的房东怎么办？税捐单位知道我在出租，但是我又没有公益出租人的资格可以拿的时候，那不是就被税捐单位用一般的税负的一个价格来处理？那我不是倒霉了吗？面对深不见底的租屋黑市，租屋成交价格实价登录或许是解方之一。他之所以不愿意登录，就是因为他怕缴税。现在就是最主要就是实价登录里面要求所有租房子也必须做实价登录，资讯透明，大家找房子也就找得到，补贴也补贴到。这次我们在倡议租赁条例的修法的过程，我们也有一个主张是，就是说中长期还是要把房东不得拒绝房客申请政府发放的各种社会福利的相关的补贴这个部分，纳到一个租赁契约的不得记载事项里面去。300亿的租金补贴虽然门槛放宽，也不用经过房东同意，但租屋族敢不敢申请又是另一回事，怕被房东报复望之却步。台湾租黑市短时间内无法解决，谁能保障他们下一个家？ TBS 新闻陈建明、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今天的追踪第一线，我们首次跟商业周刊合作，线上邀请到的是商周总主笔吕国珍，您好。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要跟您请教，最新一期的商业周刊封面故事探讨台湾绿色转型议题，采访团队在新店溪发现了小毛蟹大军哦，被认为是50年来的生态奇迹，而且在第一段中就提到了面临关键转股年，我们要请教总主笔来跟我们一起分享。对台湾来讲，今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年，因为对台湾来说是一个好消息。我们台湾的人均 GDP 已经超越了韩国，并且我们跟日本的差距是越来越近。我们有没有机会超韩赶日，其实是值得我们大家关心的事情。但是我们同时要思考一件事情是，那衡量台湾经济我们的富裕生活的指标跟数字是什么？那今年很幸运的是，我们看到一个生态奇迹在淡水河出现了，我们的小毛蟹在今年5月的时候出现在碧潭堰。那对台湾来讲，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在80年前，其实台湾的中北部的河川毛蟹是多到能够喂猪，那可是现在几乎是完全灭绝了。那为什么毛蟹是变成是一个生态奇迹呢？其实毛蟹是一个高度回游的生物，它在我们台湾的中北部河流的上游在生存，到了繁殖的时候它必须到河口去，
那最后他又必须要沿着在春雷炸响梅雨季的时候又必须沿着河川回到最上游，也代表说它是整个生命历程是经历的整个河川的系统。所以如果毛蟹死亡代表整个河流是死亡了，那如果毛蟹能够存活的话，那代表我们台湾整体的河流是越来越健康的状况。所以毛蟹能回家对台湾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为什么我们说是重要的绿色的转股年，是台湾的黄金关键转股年呢？因为我们在看国际的时候，我们看到欧洲他们也曾经面临跟我们一样洄游生物鲑鱼是灭绝的状况，在瑞士的上游莱茵河看不到鲑鱼了，钓不到鲑鱼了，所以他们九个国家决定在90年代的末期一起治理莱茵河。那他们的目标很清楚，是2020年的时候能够让北海的野生鲑鱼能够回到莱茵河。结果我们现在看到德国莱茵河的鲑鱼能够回到家，而且德国的经济越来越好，那我们是不是从这样的角度去想的时候，台湾在这个黄金转股年是不是能够让我们的 GDP 超寒赶日，但是我们的小毛蟹能够回到家。好，确实从小小的毛蟹我们就可以知道现在生态的状况如何，这也让我们非常的开心跟激励了。还要再继续请教总主笔，我们也看到整治河畔出现了黄金河谷，让台湾的经济越来越好。这一次商周有发现怎样子的状况，还有在绿色转股的过程中，你们有发现有哪一些挑战问题要克服，以及我们一般民众又可以来为我们的生态环境做哪一些努力呢？如果我们从毛蟹的角度，从河流去看岸上的人，我们发现在过去一年我们河岸的人非常的忙碌，我们竟然把一间一间的铁皮屋污染的工厂都拆除了。去年11月到现在，我们总共拆了3000多间的铁皮屋，那在未来的几年我们可能会拆掉5000多间，甚至全台湾会有7万多间的铁皮屋都面临同样的命运。那过去我们都知道这些铁皮屋是台湾污染的来源，河流污染的来源之一，曾经淡水河有所谓的四大黑龙江，那现在这些地方的铁皮屋都一一拆除了。那当我们走进去去看的时候，发现诶，这些铁皮屋的地方竟然竖起了一栋栋的玻璃帷幕大楼。那在里面生产什么呢？过去这些铁皮屋可能生产是大家很熟悉的机能布料，越穿越凉爽啊，或冬天的时候越穿越暖和。可是这些工厂慢慢的离开那些高污染的地方，那跑到搬到合法的工业区，用绿电，然后在三废，包括废气、废水跟废弃物这一块管理的越来越好，卖的是讲求 ESG 的产品。甚至我们也看到在新北的树林有富国神山的供应链进来的，卖的是半导体晶圆厂高精密机器的一些电源线，一条电源线它比头发还要细，那它还要耐磨一亿多次，而且不会掉粉尘，甚至连挥发气体都不会产生，那做的是越来越高单价的东西。所以整个黄金河谷的产值越来越高，毛蟹回来了。那产值我们看到最密集的地方500公尺能够容纳上千家的业者，上百家的上市公司，如果我们每走一步的话，一公尺平均下来相当于产值是14亿元，这个500公尺有7000亿元的产值，这么高，那等于我们一边在让小毛蟹回家，一边我们让产值不断的提升。可是在这样值得高蟹的过程中，我们就反问一个问题是，那我们能不能像欧盟一样、欧洲一样，莱茵河能不能只定出我们自己的小毛蟹指标，我们的鲑鱼指标，让我们的 GDP 越来越好，让我们的河流生物能够回来。那我们上周就不断的去问这个问题，说我们到底有能不能有指标。这就是我们跑到了环保署，那环保署也提供很多资料，那但是他会说啊，管河流是经济部的河川局，所以我们就跑到经济部河川局，然后他会告诉我们，哦，你问小毛蟹的话我们可以提供其他的资料，但是你问小毛蟹你要去问农委会的特有生物中心，所以我们又跑到特有生物中心，他会说，哦，生物是我们管的没错，但是相关的经费你可能要去问国发会。哇，等于我们跑了好多个部会，很难把一个生物指标拿出来。可是我们要想哦，欧洲在做鲑鱼莱茵河的鲑鱼2020回游，甚至它的2040的鲑鱼回流计划的时候，它是跨九个国家都能够把事情做好的话，那台湾的毛蟹怎么都定不出来，我们的河流生态指标、我们的 GDP 的关系到底在哪里？这是我们的隐忧之一。第二个，我们也知道说，看到很多铁皮工厂拆除之后，那产值不断的提高，黄金河谷、钻石河岸都出现了。但是我们还是要问一个问题，这么多的铁皮工厂从我们的眼前消失，它真的不见了吗？
那我们看到的统计数字是今年5月以来有6000多个民众上网去检举所谓的违法的违章工厂，还是到目前为止还是有184家从5月到现在新增的铁皮违章工厂。所以我们蛮担忧一件事情的，是不是工厂的用地越来越多，玻璃帷幕大楼越来越多，可是污染是不是只从我们的眼前消失，还是跑到别的地方去了呢？这必须要解决。所以我们其实要提出一个看法，要解决这个问题，其实我们是不是能够让小毛蟹跟铁皮鸥都能够找到家，让河流的生物生态越来越好，那这些铁皮工厂也能够有合法跟降低成本的平价工业区出来，让他们能够安心生产，让我们台湾的 GDP 跟生态都一起变得更好。好，听起来哦，这个是经济还有生态上的双赢，但是在保护生态法规方面恐怕还是要加把劲了。谢谢总主笔带来的分享，也感谢商周专业团队的采访跟分析。